州游行活动，在天空乐团气势磅礴的演奏声中，与雪兰莪州主要城镇之一班丹英达拉开序幕。紧接在后的有灯笼队、仙女队、舞龙队以及腰鼓队，一路上把民众带入了喜庆的氛围中。压轴登场的还有祥和的法轮功学员示范练功的队伍。活动过程中，交通警察和自愿警卫队也前来提供协助，为法轮功游行队伍开路。不仅是华人，各族民众也纷纷以喜悦的心情欢迎法轮功庆中秋游行队伍的到来。开心啊，开心啊，好看啊，好看啊。Something different, because the first time it's in here. Should be done every year. Coca, Coca, Payong, Chuma, Wanpa. First time I nampak this one unique lah. Tak pernah jumpa sekarang. Bagus ya. Teruskan ini macam apa?为了与更多民众分享一年一度的中秋佳节喜庆，法轮功学员接着来到雪兰莪州另一个主要城镇巴达灵寨也，举办了另一场游行，再次得到各族民众的欢迎。特别咯，那里今年有吗？是不是头一年都很好？有这样的一个好像叫游行啊，觉得好像看得很快乐这样。Interesting, I think you carry on.The young generation, they know what's happening. Itu salah satu sebagai ANS, salah satu perayaan besar dan bagus kan. Kita tengok pun, kita happy lah tengok bangsa lain pun kan.在马来西亚，自1996年以来就开始有人学练法轮功，使众多修炼者身心受益。当天，法轮功学员在结束首次庆中秋游行后，也向法轮功创始人李洪志师傅送上中秋佳节祝福，感谢师傅把法轮大法的美好带给了当地民众。新唐人马来西亚记者站采访报道。